12月养鹦鹉，94%主忽略了重要的一步，别再只喂饱就不管了。你是不是觉得养鹦鹉很简单，每天添点饲料，换盆清水就觉得没事了？别人养几十上百只鹦鹉都健健康康，你养几只却总出毛病，原因就出在忽略了这件大事上。12月温度降得很快，正是它们抵抗力最弱的时候，更是寄生虫疯狂爆发的高危期。老辈人早就说过，鹦鹉不驱虫，来年哭鸟笼。有经验的养鸟大户都在定期给鹦鹉做驱虫的工作，可很多新手根本没当回事。那你不妨观察下家里的鹦鹉，是不是最近总打蔫、没精神，羽毛又乱又没有光泽，掉毛还特别严重，甚至出现啄羽打架、拉五颜六色稀变的情况。遇到这些问题，不少饲主慌了神，要么乱用偏方土方，要么还在给鹦鹉喂地美硝唑、阿本达唑，甚至拿人用的甲硝唑来应急。这些传统驱虫要对鹦鹉危害极大，很容易引发副作用，幼鸟更是碰都不能碰，千万别瞎养了。今天教给咱一个方法，不用抓鹦鹉灌药，不破坏鹦鹉肠道，不损伤气血，花几分钱就能把体内外多种寄生虫一次灭干净。体内的绦虫、球虫、蛔虫用它都能解决。它就是养鸟人都在用的鹦鹉全虫清，一勺兑水100毫升，连喂3到5天就行。不管是啥品种，多大的鹦鹉都能用。喂完之后，鹦鹉吃得多，长得壮，羽毛亮得发光，后续养起来也省心。还没给家里鹦鹉驱虫的饲主，直接点视频左下方，1瓶也能给你送到家。天冷养鹦鹉，一定要提前备上，让鹦鹉安稳过冬。